Hello， 大家好，我是米奇妈妈。今天呢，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加画中画这两个功能来制作这种我们手一抬，然后我们需要的这些画面就出现在屏幕上的这种感觉。你比如说这个文字，或者是图片，再或者是视频，都可以在我们需要的某一个片段，我们需要的讲解的那个地方定时的出现在我们的画面当中哦。好，废话不多说了，你给我点个赞吧，我们直接上操作就可以了。好，我们首先打开剪映，然后导入进来我拍摄好的一段视频，一段口播的视频，我们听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米奇妈妈。今天呢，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加画中画这两个功能来制作这种我们手一抬，然后我们需要的这些画面就出现在屏幕上的这种感觉。你比如说这个文字，或者是图片，再或者是视频。好，我们找到我们的视频当中，我们的讲解当中需要出现的这些指定的这些展示效果的地方。你比如说我的这段视频，我们再听。Hello， 大家好，我是米奇妈妈。今天呢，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好，比如说这个地方，我用手指了，就是音效，我说了音效两个字，然后用手指向一旁，然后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可以用文字输入音效两个字。我们选择文字，选择新建文本，有文字模板其实。好，然后我们找一个自己喜欢的文字模板，比如说我选择这个。因为选择了文字模板之后，它的文字动画、它的文字样式、花字、字体等等，它都给你设计好了，我们就不用再自己重新设计了。好，选完了这个文字模板之后，我们再把这个文字模板上的文字删除，然后改上我们讲解的这个文字音效。好，我们缩小它，再放到这个需要的位置，也就是手指的这个位置。好，我们打对勾。好，我们看一下，来用剪映的音效加画中画。好，用剪映的音效，然后这个文字呢，我们调节到我们需要的长度就可以了。我们用不了这么长，因为后面它还要继续说，我们继续要添加新的文字。用剪映的音效加画。好，这样可以。然后感觉再听一下，用剪映的音。今天呢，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是不是感觉缺点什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再增加一点音效。我们找到这个文字音效这个文字开始的这个地方，点返回，我们找到音频音效。好，我们找一个音效，大家可以在这个综艺里面找几个就行，综艺里面有很多。好，我们就点这个使用，我们可以把这个点一下音效，把音量给它调到最大。音效。好，我们再来听一下。妈妈，今天呢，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加画中画，这样这个效果是不是非常非常好了？就是我们来用剪映的音效加。好，这个地方他又说加画中画。画中画这两个。好，我们再输入一个画中画。加。好，加。我们在这里再输入一个，他说的文字就是画中画。我们再重新找一个文字模板。好，就这个吧。画中画，再改成我们需要的。好，我们缩小，打对勾，我们再画这两个勾。好，我们再截取一下它的长短，然后我们再给它添加一个新的音效，点返回，再返回，音频音效，我们再添加一个其他的。好，就这个吧，我们看一下，再把音量给它调大。我们再看一下，用剪映的音效加画中画这两个功能来制作这种我们比我们一个人在这里只在说话的话要有这个画面感，也就是有氛围感一些，让大家看着呢就会比较舒服一点。好，我们再继续往后听。或者是图片。好，这里他又说或者是图片，我们再把一张图片给它放进来。或者是好，
在这里我们放一张图片，图片的话我们就点返回，找到画中画，新增画中画，我们添加进来自己准备好的一张图片，点击添加。好，我们缩小它，放到这个需要的位置，手指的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给这张图片添加一个动画。好，我们在下方找到动画，我们添加一个入场动画。好，这个放大，打对勾。我们可以在图片放大的这个地方再给它添加一个音效，返回，再返回，音频音效。好，再选择这个仙女变身吧。图片，我们再看一下，或者是图片。好，这样就在我们说图片的这个位置，手指的位置就出现了一张图片。好，这个是添加图片的方式，我们再往后听。再或者是视频。好，这里有视频。再或者是。好，它开始说视频的这个地方，点返回，点画中画，新增画中画，我们再添加进来一段视频，这个吧。好，视频，然后我们给它缩小，再放到手指的这个位置。然后视频的话它用不了这么长，所以我们只截取一点来使用就可以，点删除后面的。然后视频它一般是有声音的，所以我们点一下视频，把音量给它调节到0。视频。好，打对勾。然后我们再给它添加一个入场动画，点击动画，入场动画里面选一个自己喜欢的。好，然后你可以再给它添加音效，点返回，再返回，音频音效。好，我们把音量给它调大。视频。好，我们再看一下。再或者是视频。好，这个是添加视频的方法。好了，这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内容了，你学会了吗？好，喜欢我的还记得给我点一下关注吧。看完视频别忘了给我点个赞再走哦，拜拜。